周全珍贵的老照片，第二张美的倾国倾城，最后一张与严华结婚照。周全，中国最早的两栖明星，也是赫赫有名的歌唱家，他以如今笛鸣沁入人心的歌声荣获金嗓子的美誉，音色细嫩，音质甜美，经过麦克风传将出来更是委婉动人。他那燕语莺声一般的歌喉给人留下难忘的印象，演唱了200多首歌曲，至今传唱的《夜上海》就是其代表作之一。周全近20年的演艺生涯，拍摄了42部电影，有38部为女主角。在影坛，她被称为电影皇后，后来被周全婉拒。作为影星，周全与阮玲玉、蝴蝶被誉为三大影后。现在来一组周全珍贵的老照片，一起见证演艺界的耀眼之星。周全良气甜美，最大的优势就是拥有一副名副其实的好歌喉，德艺双馨加上坎坷的身世，使得家人更得大众的青睐和关心。然而他的爱情却没有如事业一般顺利，周全的初恋和结婚对象是严华，在他眼里严华如父如兄，美好的开始，无奈的结束。第二段恋情是愁不伤人朱怀德，这段爱情更多带给周全阴暗的色彩，最终以周全登报声明结束同居关系而告终。第三段恋情是英俊青年画家唐帝，这个男人因为与周全的关系，以诈骗罪、诱奸罪被判刑3年，周全为此陷入了精神混乱的状态。周全把一辈子都交给了爱情，结局难免让人伤感，让这个在名利场中摸爬滚打、伤痕累累的奇女子一辈子都在期待着爱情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